来自关丹的23岁女子林佩慧，出生后父母就将她寄送祖父母家，只留下一张报生纸，从此没有再来看她。12岁那年，爷爷带她到国民登记局申请身份证，官员以亲生父母不在场为由，多次拒绝她的申请，导致她这十几年来在求学和工作的路上处处碰钉。上到去缝锯的时候有出现问题，然后他们讲校方就讲可以用我的报生纸来注册考 PMR 的时候，一到缝坏就不能了，缝坏就要用身份证。因为我跟我男朋友也是在一起很久了，就有想过要去注册，因为也是没有身份证注册不到，加上我做工连 EPF 收缩也是没有，所以如果好像以后我要买屋子什么也做不到。于是林佩慧寻求马华联邦直辖区州林委会顾问拿督沈永平的协助，呼吁50岁的父亲林华中现身，让女儿拥有一张身份证明，人生路上走得更平坦。 NTV7 综合报道。